第一次认识长江啊，那是在课本上。李白的朝辞白帝彩云间，千里江陵一日还，两岸猿声啼不住，轻舟已过万重山。再认识长江，那是小时候在收音机里，那是元稹先生的曾经沧海难为水，除却巫山不是云。再读长江，又在唐诗宋词里，杜工部写下风急天高猿啸哀，楚清沙白鸟飞怀，无边落木萧萧下，不尽长江滚滚来。也有苏东坡的大江东去浪淘尽，千古风流人物。那时候的长江在心里，在梦里。第一次见到长江啊，已经快20年了，那是湖北荆州。又读李太白的天门中断楚江开，碧水东流至此怀，两岸青山相对处，孤帆一片日边来。又跑到了安徽看长江，那是钱承之写下的长江万里此咽喉，无处分江第一洲，风色晴开天柱晓，涛声夜送海门秋。随班坐后驱崖鼓，出郭看收下网钩，军过重阳劳借问，社交台畔北山楼。一直到12年前，第一次到重庆，见到了夔门，看到了杜工部的遍江万管玲珑笔，难写瞿塘两岸山。第一次到江津呢，看到了芨江，那是江春不肯留归客，春草青青送马蹄。第一次到中县，见到了白居易笔下的长江，那是巫峡中心郡，八成四面春，青草临水地，头白见花人，忧喜皆心火，荣枯是眼尘，除非一杯酒，何物更关身。第一次在云阳见到长江啊，那是杜甫写下的峡里云安县，江楼一瓦齐，两边山和睦，终日自归啼。我喜欢长江，喜欢川江，一江春水，一腔热血，此生挚爱就在长江。